中俄联合海军演习刚刚落幕，就在中共媒体大肆渲染这次军演如何吓坏了日本的同时，俄罗斯方面呢又突然开始在中国边境附近的军事演习，并且是苏联解体以来最大的一次军事演习。俄罗斯总统普京是说，这次军事演习呢是为了使俄罗斯东部军区处于全面戒备状态。那么为什么中共海军前脚刚走，俄罗斯就立即军演呢？ 俄罗斯的军事演习又到底针对谁？我们来看看下面的报道。7月12号参加中俄联合军事演习的中共海军军舰刚刚起锚，离开俄罗斯太平洋舰队的基地还深威。13号，俄罗斯就开始了由16万军人组成的军事演习。这场苏联解体以来最大的演习将持续到7月20号，演习地点临近中国边境的赤塔州。 演习中一个最主要项目是检验从俄罗斯的欧洲和中部地区，向于中国接壤的远东和西伯利亚东部地区大规模运输和投送兵力的能力。一名作战军官说，一些科目都是头一次演练，比如从欧洲地区调派来的军人抵达目的地后，直接操作使用储藏在远东地区的坦克、火炮等军事装备，并使这些军事装备能马上投入战斗。 参加演习的包括5个军、整个太平洋舰队、海军航空兵、远程航空兵、航空运输部队、空降部队等，大约1000辆坦克和装甲战车、130架远程轰炸机、运输机、歼击机和轰炸机，及70艘军舰参加16万人整戈待旦。俄罗斯总统普京演习前会晤国防部长绍伊古时说，这次演习是为了使东部军区处于全面戒备状态。 俄罗斯军事评论人士说，俄罗斯演习的目的就是向日益强大的邻国展示力量、施加威慑。北美国际关系军事政治评论员文昭认为，前面的俄中联合军演是俄罗斯基于在某些地缘政治上和中共的共同利益，而针对美国和日本进行的演习；而这次俄方单方面的军事演习则是剑指中共。文昭说，俄国对中共有非常深的提防心理。 这就是针对中国的，这本身也是像国际社会表明这一点。尽管前一段时间在中国举行联合海上军事演习，但只是说在某一些地区问题上双方有相似的利益，但并不意味着这两个国家是盟友关系。文昭指出，俄罗斯对中共的防范除了有漫长的边界和日益强大的经济与军事外，主要是中共军事目的不透明，而俄罗斯和美日虽然存在一些对抗关系。 但是他们可以从正面渠道沟通，不至于发生直接的冲突。中共发展起来的军事力量，它的意图是不透明的，别人不知道它会基于什么样的立场、基于什么样的目的，以及按照怎样的规则去使用它的军事力量。实际上，这个是会让俄罗斯感到比较不安的。它随时可以根据政治需要而变化。另一方面，俄罗斯也忧心中国的移民啃食他们的领土。美国中文杂志《中国事务总编辑》午饭认为。 俄罗斯担心中国发生动荡时，中国的非法移民将跑去西伯利亚的无人区，把中国割让给他们的土地蚕食回来，因此而储备了大量的武器在西伯利亚。中国的北方已经近30年来安定下来了，那么今后的30年会不会有动荡呢？不知道。但是从俄国人这么个提防，他们有很更深远的战略打算，也有情报是使得他们要做这样做。 要突然的准备有人打进来，我用最快速的调动军人保卫他们的地区，武器已经那里存在那里了。俄罗斯媒体说，今年上半年俄军3个军区受到突然检查，并举行军事演习，但那些演习规模都无法同这次相提并论。一名俄罗斯高级将领曾表示，俄罗斯的军事重心正从欧洲转移到亚太地区。